8月6日晚上9点，奥运会女子10米跳台跳水决赛开启，中国队的全红婵和陈芋汐参赛，冲奥运金牌。比赛开始，中国队的全红婵第一跳选择难度 3.0 的107B 动作，一套动作流畅而完美，全部裁判都一致给出10分，全场欢呼，拿到90分，总排名第一。第二跳是难度 3.2 分 407C 动作，拿到 84.80 分，全红婵两跳之后总分 174.80 分，暂时排名第一。而陈芋汐第一跳 107B 动作得到 82.50 分，排名第二。随后第二跳陈芋汐 407C 动作得到 78.40 分，总分 160.90 分，暂时总排名第二，与第一名的全红婵相差13.90分。第三跳，陈芋汐选择难度3月3日的626C 动作，臂力向后抱膝翻腾3周，最后得分89.10分，目前总分250分，排名第二。紧接着，全红婵上场，第三跳，全红婵选择了难度3.2的6243D 动作，臂力向后翻腾2周，转体1周半，全红婵拿到76.80分，总分251.60分，仍然排名第一。第三跳之后，陈芋汐与全红婵的分差缩小到1.6分。第四跳，陈芋汐选择了难度3月3日的207C 动作，向内翻腾3周半抱膝，最后得分89.10分，目前总分339.10分，排名第二。紧接着，全红婵第四跳也选择了207C， 再次上演令人惊叹的水花消失术，拿到92.40分，总分达到344分，目前排名第一，与第二名的陈芋汐相差4.9分。第五跳，先出场的陈芋汐选择难度3月2日的5253B 动作，向后翻腾2周半，转体1周半，动作流畅，得到81.60分，总分420.70分。紧接着，全红婵选择同样的动作，得到81.60分，总分425.60分。五轮比赛全部结束，所有运动员成绩出来后，中国队的全红婵五跳拿到425.60分，排名第一，蝉联女子十米跳台金牌。陈芋汐五跳得到420.7分，排名第二，获得巴黎奥运会银牌，与第一名的全红婵分差相距4.9分。获得铜牌的是372.10分的朝鲜队选手，日本队选手第五跳出现失误，仅得54.4分，最后五跳总分拿到314.45分，落后全红婵111.15分，日本队选手排名第九位，无缘金牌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全红婵第五跳确认获得巴黎奥运金牌后，她抱着教练陈若琳哭了，极其伤心。场边的队友陈芋汐也不停为全红婵鼓掌，但是陈芋汐的表情有些落寞。随后，全红婵跑过去和陈芋汐拥抱在了一起，恭喜全红婵，陈芋汐也很棒。